早安，台湾，你正吃着什么样的早餐？吐司加火腿蛋，咬一口，然后收听中央广播电台。早安现场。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您所收听的节目是早安台湾，我是夏志平。各位听众从2020年的11月开始，一直到上个月，也就是2024年的1月底为止关心财经新闻的听众朋友一定可以常常注意到恒大这2个字。中国恒大集团它引爆的倒债风波造成的这么巨大的坑洞，其实已经带来太多的讨论了。那就在1月底的1月29号那一天，香港高等法院下令中国恒大集团及时清盘。那么今天呢，我们早安台湾节目就邀请资深媒体人罗继夫，我们请继夫来到节目当中为大家深入浅出的梳理，如果提到恒大，你应该注意什么事情，而从这个事件里面你又可以学到什么。继夫早安。志平好，大家好。谢谢继夫一早来上节目首先我还是先请继夫简单的跟我们的听众介绍恒大是一个什么样的集团，它从事什么样的产业。好它大概是在1996年的时候开始成立的它就是一个房地产公司它的创办人叫做许家印它在哪里成立呢？它就在广东省的广州这个地方成立了那它刚开始为什么会串起，主要是因为他打着一个经营策略什么策略？叫做小面积、低总价、快速的资金回笼。这3个策略你听起来嘛，小面积、低总价就很适合一般的市井小民去买他们的这个房地产的产品嘛好，那他其实呢，就是因为靠着这样的策略，在1999年，不过3年的时间他就已经跻身当年的广州10大本土的房地产企业了。所以你看他厉不厉害，对不对？而且厉害的还在后面他2009年就跑到香港去上市了。1996年到2009年，你看看，其实10几年时间，他就已经从小公司变成是一个上市的公司，而且是在香港上市那他的布局呢，其实也是蛮快速他在2006年的时候开始呢，去布局广东以外的2线城市。然后2010年到2013年呢，开始去布局3线城市，所以等于整个中国从大城市广州开始出发，2线、3线城市，它都慢慢的布局，等是一个全中国算是一个布局算是蛮密的一家房地产公司而且呢，2013年到2016年他就已经进军到1线城市，所以1、2、3线城市全包了。他的崛起那么的快速所以呢，他在2016年的时候呢，曾经这个在所谓中国的房地产开发企业的500强里面就已经变第1名了，这还不打紧而且呢，他在这一年呢，跻身变成是世界的500强的企业，所以你看它扩充的速度有多快，大概就在20年的时间之内就已经变成世界的500强也创下了这个全球房地产企业呢最快上榜的这个记录了。哇！所以这么短的时间，它可以这么快速的扩张，可见那一定有它的这个独到之处就我刚刚讲，它的策略我就是快很准讲白一点就是这样子你刚刚讲了嘛，它从小面积低总价的这样子的一个吸引一般的买盘进入。一般市井小民很买这个单嘛，那你看看他又懂得从这个3线、2线、3线攻到1线城市，我觉得他都是有计划，而且他计划不只是这样子因为我们刚刚讲他是房地产起家的一个企业，对不对？可是后来呢变成一个集团，这个集团呢后来呢他就扩充到什么？他还做什么？金融啦、旅游啦、文化啦，还有健康等等事业，而且他的健康事业呢也是在香港上市了。最重要的还有一个就是呢，他还去支持了
广州的一个足球队，就叫做恒大足球队，所以你就知道他的企业有多大了，而且他跨足的领域有多大，所以他一出事，其实牵连的不是只有房地产市场而已。可是这样子来看啊，那他出事了，它崩坏的原因是什么？就太快速了吗？这当然是一个其中的原因但快速如果它能够周转的不错，发展很好，其实也没有问题。我觉得原因刚刚这个志平也讲，从2020年的11月开始，它就开始有这个付不出钱的情况出来那我觉得这个最重要的关键在于说，中国政府的打房政策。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中国政府在经济发展到高峰的时候，其实为了要降温这件事情他们不愿意让房地产市场扩充的太快他们说房地产呢是用来住的，不是用来炒的，就是这句话定调了那习近平呢他就开始呢推出了一些打房的政策，在2016年的时候呢他其实就讲了刚刚我讲的嘛，房子是用来住的，不是用来炒。那你知道最高领导下了命令之后，下面的各个单位当然要来遵循，所以有一连串的打房政策出来。所以这打房政策出来，对于全中国的房地产市场来讲，就不是一件好事那当然啦，首当其冲这种龙头公司，你等于就是怎么讲？你就是龙头嘛，对不对那当然是目标中的目标，打房一定要先打你嘛，对不对所以呢在这个2020年的时候呢，中国的政府呢，它有推出了所谓的3条红线的这样子的政策所谓3条的红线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呢，这些房地产企业它剔除它收款后的资产负债率不得大于70%然后房地产企业的净负债率不得大于100%那第3个就是说，房地产的这个企业呢，它的现金的短债的比率要小于1。不好意思这3条红线恒大都踩了那你说它是不是就列为这个重点处理中的重点呢那因为政策有这个打房政策开始，它的资金就受到了压缩，对不对？那资金一压缩一连串的骨牌效应就开始了对，原来是如此是难怪这个坑洞这么的大。对，刚刚志平也讲了，2020年的时候11月，它的出现的第一个坑洞就是什么？它有一张票跳票了，这样讲它付不出利息了，付不出这个钱了，所以它资金就开始所谓断裂的危机就出现了。你知道这就是骨牌效应嘛？你一张票没办法兑现之后，这在市场上呢，当然会引起恐慌。接下来呢，一连串的事件就发生了，而且他在隔年，就是2021年的6月的时候，他第一次承认说，他的确财务出现了危机。那你知道，他一出面承认的话，市场的恐惧就更大啦。对，就一连串的效应就出来了这个效应就包括什么？我们知道，它就是房地产起家的一个企业，那它的房地产因为之前出现了它断裂的情况，所以呢，他盖的房子出现所谓的断尾楼。志平有听过什么叫断尾楼？就是建商盖到一半就不盖了，盖不起来了，盖不出来。那倒霉是谁？倒霉当然就是这些买房子的这些老百姓嘛，买不到房子，那就开始焦虑啦。那当然就一连串的各省市的这种抗议事件就出来了那你说中央会不会重视？当然啦，因为这个事情如果没有处理的好，它会变成一个社会事件，会动摇国本的所以呢就变成说他的房子出现了烂尾楼的事件那当然还是因为他的钱付不出来。那你知道我刚刚也特别提到，他后来不是只有个房地产公司，他是一个集团，是他有各式各样的这个产业那除了刚刚讲的这些产业之外，就是说他呢很多的这些房地产商品又包装成了理财的商品去银行卖这又是另外一个洞。怎么说呢？大家如果还记得2008年的时候，那个时候的金融风暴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就是所谓的很多债券的包装这个房地产的商品是，结果后来呢这些商品出了问题之后，开始就有所谓流动性的问题。那你知道银行卖出这样子的一个商品，当出现危机的时候这些投资人会担心我的钱是不是拿不回来对，那就会有赎回潮。那另外呢，银行还面临另外一个风险，什么风险呢？你知道
恒大这家公司，它在银行借的钱也不少，对不对？那它资金出现问题之后，它还不出钱，那银行的这个流动性就出现问题啊，而且不是只有恒大一家公司哦。我刚刚不是说吗？中国政府出现打房政策之后，很多的房地产公司其实都快撑不住，所以他们也有跳票啦，还不出钱的这种情况出现。那这个账都算在银行头上嘛，因为他借的钱还不出来，就会变呆账。所以那个时候呢，银行光是这个房地产的这个借款的话，就是一个非常头大的问题了。我看可能假定我们要来看，应该我 Google 了一下，好像没有任何一个媒体可以全部准确的而且全面性的预估出来它到底这个坑洞有多大，也就是它牵涉的这个亏损的金额到底有多少，好像很难估算。其实真的很难估算，但是可以肯定说，像是恒大的这个负债呢，大概已经上兆台币，这是绝对跑不掉了啦哈。这也是这个应该是中国史上这负债最高的一个案例了。了解，好，各位听众，今天早上志平为您邀请到资深媒体人罗继夫来到节目当中哦，我们亲自请继夫在节目中为大家梳理出了恒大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集团，还有它的产品到底有哪些，更重要的是它所引爆的这个金融风暴也好，或者是看到这么大的坑洞到底有多大多可怕。刚刚继夫先为我们做了一些简单的解说，所以因为它是一个集团，除了房地产的这个商品之外，它也涉及到健康，它也涉及到文化，点一大堆的这些个这个领域，没错。所以它的影响性又非常非常深远啊。对。那还有就是刚刚继夫在解说的过程里面，我们看到凡是以这样一个集团，想必跟你有金融往来的银行也好，企业也好，恐怕通通都是一些受害者，都会受到波及嘛哈。而且这个打房的政策，我刚刚讲不是只有影响到恒大，很多的中国大陆房地产的市场，因为这样子，其实一连串烂尾楼出现了，还不出债的，就是这几年中国经济为什么那么疲弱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对，大家如果还有印象啊，除了恒大之外，前几年呢，另外有一家公司叫做碧桂园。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对。其实呢，这家公司呢，出事的时候呢，虽然大家知道一定还会有公司出事，可是当它出事的时候，大家还是很紧张了哈。那这家公司呢，其实也是在大概2023年，也就是去年8月的时候，它就已经公告了它的半年的亏损已经达到人民币450亿到550亿这样的一个金额哈，所以也是上千亿台币了嘛哈。那所以它的这个很多的这个发行出去的债券呢，后来都停止交易，因为他付不出钱了嘛，对不对？那他的债主当然就会紧张了嘛，对不对？而且这家公司呢，过去为什么呢？也非常的有名，主要哈，他用所谓的高周转率的这种方式来操作，也让他的财富增加了很快。所谓高周转率呢，它有一个叫做3-4-5的模式，什么意思呢？就拿到土地之后3个月。他就开盘就开始卖房子了啦，那4个月之内呢，他的资金就可以回收，然后5个月之后呢，把这资金又再拿去做投资哦。可是呢，也就是因为这样的高周转率，造成他盖的很多房子，其实后来出现很多的事故事件哈。那一旦这个他的财务出现危机之外呢，房子卖不出去，当然也就引发了一连串的所谓的骨牌效应。是，刚刚继夫你也提到，就是说这些个商品啊，它被包装成另外一种模式出来卖啊，就是金融商品。对，那这就让我们联想到，继夫也提到2008年的雷曼兄弟的这金融没错海啸。可是，假如我们现在单就恒大事件来看，台湾也有受害者吧？其实是有的哈。这个受害者分几部分啊，因为恒大刚开始出事的时候哈，有些很有办法人过去会透过海外的方式去比如说香港的银行啊，甚至大陆的银行哦，他就会去买到跟恒大相关的这些理财商品，因为他那时候给的这个所谓的利息蛮高的，然后比台湾的这个定存利率高太多了，所以很多人就说，我这样子的话，其实我可以赚比较
的利润那我就把这个钱拿去买。那当然他出事之后他钱付不出来，其实最重要的是钱付不出来，利息也就算了，连本金都不一定拿得回来，这件事情比较危险，比较是让大家担心的事情哈。那这是第一个部分，当然不是很多人都有这种能力可以到海外去买商品啦哈，所以也许受伤的比较不多。那另外一笔受伤的人呢，就是很多台湾卖的基金一开始是有买到恒大相关的债券甚至有人买到他们的公司的股票那这个时候这些债券的投资人也受到一些伤害。不过因为他在2020年出事之后，很多这个基金公司呢也是把他们的标的就排除在他们的投资的标的的那后来受伤比较多。那刚开始爆发事情的受伤的人可能就是会比较多一点点啦对。那大概会影响到的就是这两个部分啦。是所以当然了，这个如果各位听众你真的也是当中的受害者，我的意思就是说既然恒大用这么多种不同的面貌呈现来包装它的这些商品，但我不晓得说有没有听众朋友是直接到大陆去买房地产，如果有的话也可能会受到，因为我刚刚讲它是中国第一大的这个房地产市场，它的商品其实很容易就买得到啦。可是我也觉得很奇怪，那假定发生这个事情金管会应该会查一下所有台湾的金融机构有没有去买恒大的商品才对有，其实这个必须要讲台湾的金融机构一旦如果有买到这些商品的话台湾的证管会应该说金管会，对他们一般发生这种大事情都会清查，包括银行啦，还有投信啦，他们买了哪些商品，或者他有多少部位，通常这速度都蛮快。可是这毕竟就是出事之后去清查的一个结果嘛，对不对？金管会也没办法帮你去处理海外的一些商品嘛，顶多就是在台湾卖的基金，如果有的话，金管会叫你公布这个持有的情况，可能也会要求说你可能要在一定的时间内处理掉。那这个部分金管会是有做到的了。一定时间处理掉，那不就是赔啊？没办法，你如果继续留下去，不是只有赔的问题，可能那个连本金都拿不回来，可能就是要忍痛去赔掉。当然，你不愿意见到这种情况，但适当的停损你还是得做啦。是。好，各位听众，今天早上之频为您邀请到资深媒体人罗继夫来到节目当中为大家从恒大出发更重要的是我们探讨到恒大的这个风波里面事件里面，我们看到有很多很多的受害者。与其说今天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恒大到底有多惨重这个事件到底有多惨重，不如我们还是要请继夫告诉我们的听众那好，未来这样子的商品想必不少这种商品在市面上一定不少。那我们消费者怎么办？我怎么知道当初是第一大？我很多人就像有些人买股票说，我看到这个产业的第一名，我进去买的耶。这是很重要的判断的原则。那现在连第一名都出事了，对不起，我消费者可以从恒大事件里面学习到什么？坦白说如果在他最风光的时候，他又是我刚刚讲全中国第一大地产公司，你很难想象中他会后来变这个样子所以在那个时候你也许买他的产品，你真的就是看品牌嘛在台湾来讲，目前这种情况我想会比较好一点点因为我们的相关的这个主管单位控管的相对来讲还不错可是你说问我说要怎么做防范恒大例子就让我想到说，其实就算是第一品牌，你还是会出事我只能告诉大家你去买的这个房地产商品的时候，当然还是以它的这个品质跟信誉比较，你当然去多做比较了不过倒是有一个部分我觉得大家可以注意，就是说我刚刚不是有特别提到说恒大有些商品它在银行经过包装成为另外一种理财商品去销售，那我会觉得说不管是在中国大陆或者在台湾都一样，如果呢你的业务人员跟你讲这个包装的这个产品什么利润有多高多好你这个部分你就要特别去注意，特别是我记得之前来上志平的节目也提过如果有人跟你讲说要保证获利这4个字讲出来的话，就千万不要信因为全世界能够保证你获利的商品只有定存这件事情，其他理财商品
有投资就有亏损的风险，这一定要记住，没有保证获利这件事情。所以像这种经过多重包装之后的理财商品如果你真的不懂的话，就不要碰了。对，不懂的话就不要碰。而事实上，很多人其实在接触这一类商品之前，他的这个出发点都是原来获利率这么的高，是的，所以他一定要买。而且他想说，我如果我晚买了，钱就先给别人赚走了，我就赚不到了。没错千万不要有这种想法，对不对？我们稳稳的赚不要冒这个风险，因为有时候像买房子这种事情，有时候是上百万上千万的事情，一辈子的钱套在那边，万一出了事情的话，那真的叫做血本无归了。没错没错，等到你这个真正血本无归的时候，你回过头来说，哎呀，我当初为什么要这么贪？其实那一切都已经太晚了，是真的太晚了，没错。这个好，各位听众，这个千万不要忘记这个我们时常在这个有闲钱要出去投资的时候，不要忘记资深媒体人罗继夫继父告诉我们的这样子的一些叮咛因为呢，他在这个圈子太久了，没有啦，就是看过太多血淋淋悲惨的事件了，对好，我们今天非常谢谢继父跟我们的分享了，继父谢谢你，谢谢志平，谢谢大家。早安，台湾，你正吃着什么样的早餐？吐司加火腿蛋，咬一口，然后收听中央广播电台。早安，暴马仔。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您所收听的节目是早安台湾，我是夏志平。此刻时间早晨的7点27分57秒，我们还有一点点时间来看一看其他重要的新闻。今天3个平面媒体都把这一则消息放在头版的位置这是川普他说话了，角逐共和党美国共和党的这个初选，总统大选初选那么美国前总统川普在福斯新闻网周日早晨谈未来4号播出的专访当中说呢，如果他在11月的大选取得胜利的话，那么上台之后将会对中国商品再次加征关税税率可能超过 60%。 川普说我们必须这么做。当被问到说如果共军攻台是不是会协防台湾，川普再次拒绝明确的表态。川普在上个礼拜预录的这个访问当中说，上个月他赢得爱荷华州共和党党团初选的消息一传出之后，中国股市马上大跌后来继续在新罕布夏州初选获胜，中国的股市则是进一步的动荡。那么华盛顿邮报这个最先披露说，川普阵营正在讨论，如果再次执政将会对中国商品课征 60% 的关税。好，那么这就是今天我们为您关注的这个焦点。有关于瘦肉精这件事情我想还会有一些新的发展，就请各位听众随时锁定中央广播电台的各界新闻，或者是上到央广的官网来浏览新闻。我们也特别感谢各位听众支持早安台湾，上到官网来为我们按个赞好吗？谢谢您，谢谢您，祝您有愉快的一天，咱们就明天再会喽，拜拜。抽细细，不管是1、2、3、4、2、2、3是精神打不起，加上的水果、bagel 和 iced tea， 你却一样能让你醒一醒。反正过了12点，好都一样被丢弃。